读经呢、啊？读经呢、啊？线上读经呢、啊？时间还没到的话，先听道歌，道歌，先听唱道歌。道歌太水慈性，书中妙句浩瀚。各位灵禅师，各位灵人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今天由后学来学习导读。那我们先恭送百孝经。那在诵经之前，麻烦各位前贤把麦克风关上哦。恭诵百孝经第一遍，天地重孝，孝当先，一个孝字全家安，孝顺能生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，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世即为先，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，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孝，孝亲亲则莫回言，惜乎人间不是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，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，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拱男，福禄皆由孝自得，天将孝子定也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敬天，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，公婆善边能尽孝，幼若孝来幼若贤，女德淑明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，孝在乡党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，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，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，处世为幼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地和天，孝经孝文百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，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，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，唐诗。善父母不尊孝，网路不顺了、啊，断断续续。善父母不尊孝，不知孝，上
今世今世后悔了。啊，网络不顺了，跑出来，弹出来了。为什么会网络烂哦？传送信息也无法传，显示无法传送呢。用烂网络读经，你看又弹出去了，网络不顺利，弹出去了，重新连看看。边，此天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常常念，消灾免难孝篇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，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录灵山地。印证靠山上。三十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众四川云高新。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。三星。大正四川黄桃溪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天神兵，每月正刊物极土，天下神国普安宁，天在人间通华母，九年上教归上圣，天恩老母垂一线，所以是我的故宫，特别两千年继续，每年六朝中央。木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家事，执念当来的心，用心来救，夺夺金莲去朝生，适得西来香儿点点化成，每日即将来亲，要想好行李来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不听闲人胡说话。老师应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执念有神通，天心斗楼下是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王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皇大帝慈悲处，赦罪三头各众生。啊，网络不顺了，又被弹出来了。啊，又要重新连了。知道，安天边护佛驾。有弥勒去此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。弥勒尊敕令即杀生，众无奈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。你下方来到藏经，下大藏经，婴儿唱两层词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念一遍神通道，念两遍得超生，念三遍神规范，念三遍得神解，念行路径，
愿解真言归佛力。南无天元大法，阿弥陀佛。哎呀，网络不顺，你看这第几次了？弹出去了，第三次弹出去了，怎么会这么不简单呢、啊？有福报都要珍惜呀、啊！哎呀，网络都这么不顺，传送个资讯呢，显示无法传送，资讯无法传送，啊，真不容易啊！不然就是。要用 LINE 之前先关机呀、啊，空间足够多了。记忆体内部记忆体空间要够大，才会比较顺。再连看看。有点不易啊！大概都20几分钟了，现在才进入第几分钟而已。笑，笑思光管轻影单，赶紧笑来光阴快，亲有我笑寿由天，生前能笑方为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，羊刀跪乳尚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实可怜。百恨万善孝为首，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边。此篇句五篇句不离五篇，孝，离孝下人人伦颠倒颠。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全，千遍万遍长长。消灾免难百孝天，